猛一低头，我看见了这俩，这是鸭子吗？看那嘴像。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有一只，哎呦，瞧那羽毛真白，千万不要走。看我离他俩越来越近了，他们也不怕。哈哈，白色象征纯洁，看见你俩真开心。我走了，你俩在这玩吧。我后面那一大片都是山楂树，再过半个月一个月就红了，就长大了，就能吃了，就可以摘了。别问我在哪儿啊，不告诉你们。来，我给你们照着，举着自拍杆，我刚才摘了一个吃，太酸，还没长大呢。看看一嘟噜一嘟噜的大山楂，每年我都做好多山楂酱，好多山楂酱。今天我穿少了，有点冷。下午有舞蹈课，一点半，昨天老师通知的，现在还是15个人一堂课。我好不容易报上名了，好几十人呢，谁先报谁就上。所以我不溜了，我回家了，一会儿去超市买点秋葵，买点苦瓜，继续降糖，继续减肥，再一个8斤。我再减8斤，我估计啊血压都正常了。所以啊，同志们啊，千万不能肥胖，一定要减肥，知道吧？控制体重。你要一高吧，什么三高吧，什么血脂高吧，这高那高吧，你吃什么他汀啊，这那的，全都有副作用，是吧？没事吃什么药啊，得降下去。我都不想走，而且你特别美。我后面那一片哈都是荷花，荷花池。不走也得走啦，去超市。哇，真好吃，真好吃，太棒了，味道好极啦，这样的美味让人难抵挡，色香味都俱全，让人好留恋，烦恼统统都不见，真好吃，香喷喷，让人好满足，这样的美味真的太难得，美美的好心动，多吃一点点，感觉真的好幸福。那仨是啥关系的？有三个儿子，哎呦妈妈，哎呦哎呦，这仨儿子一样大吗？对，一胎的。哎呦，你一下养这么多啊？这是哥哥吗？这个，这是最小的弟弟了。最小的弟弟长得最大，这个是老大，老大是老二。哎呦，老二长得小，你老二小，老二小，他给这妈妈累的。你本事真大，你生儿子这么想理吗？妈妈这么想，养这么三个大儿子，哎呀，太好玩了，太逗了。真是的，理解吗？年轻人养4个狗。我回来了，这是刚买的秋葵，这买的小葱头，我说用果汁机清洗一下吧，它还没电了，充点电。看它有电就是蓝色的，没电了变黄。这两个是京白梨，这是苹果、黄瓜、苦瓜，这是我的水果。这边我先来一个自制的酸奶，你看我做酸奶多棒。全程冻，无糖的，哎，搁点猕猴桃，它不就有点味儿了吗？还不是很软，凑合吧。我尝尝，猕猴桃酸奶，折了，你们可以试试，巨好吃。吃完我好做饭，好吃，这叫。咸蛋黄饼，老杨牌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。亲爱的你别为我哭泣，前方的路虽然太凄迷，请在笑容里为我祝福，虽然迎着风，虽然下着雨，
我在风雨之中念着你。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会更加珍惜自己。没有我的岁月，这是你炸的肉。我那肥肉啊，是留着包饺子饺馅儿的。那就这就可以。你给我炼了油了。你可以，这就是包饺子油渣儿。可以。打开，打开。这是昨天晚上剩的仨虾，我闺女都包好了，扔进去。这一会儿我拌一凉菜，这剩的面条，行吧？不是，这里有什么呀？这是就那天做小龙虾那汤儿。行吧。你不让扔，那你来吧。我又从冰箱里找出一根老玉米，还有红薯。啊，我的苦瓜水也熟了，可以喝了。降血糖的，看没坏，看，一边吃了熏鼻子，那臭气都让我都吃了。哎呦，这你让我吃臭面，我没让你吃臭面，你，来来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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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舍命不舍财呀，我的筷子呢？这儿呢？哎呦，我谁服谁呀？服了你了，我这。你给我找点挂面，或者找点方便，行吗？没买呢。我不吃这个臭的。好，这有一点那什么，你那个把那全都馊了，特臭那东西，你还说没事儿，这没事儿。别人造谣啊？什么造谣啊？本来就是。这是我家张哥做的臭面。这是我拌的黄瓜、苦瓜、洋白菜、捞玉米，还有我的虎皮凤爪。哎，我的虎皮凤爪来啦，老张，谢谢。这也不够咱俩吃的呀。你吃，主要是你吃，我吃不了多少，那主要靠你了啊！一二三四，我吃四个虾行吗？行，我的蛋白质就够了。行，行，你吃几个都行。你的自由，行了，开始装。哎，年后吃不吃虾？给我拿来。哎，给你，给你。哎，说好的我吃四个，你就给我一个。这样的，两个。再留一个，仨，你吃一个。面，张，面，给我。嘿。再阴湿把老玉米，行了。这冰箱里剩的，打死了。投你。臭鱼，那叫什么鱼？好啦，臭了。好不好吃？哎呦！四川担担面，好了，我们吃饭了，拜拜。